全地都要向耶和华歌唱，要向耶和华歌唱，称颂他的名，天天传扬他的救恩。我们要开始今天的聚会，请会众有带手机的，请注意自己是否转到静音或者是震动。我们来低头做一个预备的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你是我们永远的避难所。因着你差派耶稣基督来到世上，我们从罪中被拯救，因信称义，成为神的儿女。我们应当遵守你的教训，时时的倚靠你，而你也早预备了未来的道路，与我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今天我们一起来敬拜你，称颂你的名，并接下来要在各地做你的见证，传扬你的福音。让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祷，阿们。接下来我们要做诗歌敬拜，请大家翻到心灵良诗选76首，耶和华以乐。我们一起唱3次。会众请起立，我们一起用使徒行经来宣告我们的信仰。全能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彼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荣耀颂。以后
下我们请翻到诗篇62篇5至12节，我们一起来用起音的方式来攻读上帝的话语。诗篇62篇5至12节，在教会圣经590页。有时会这边念上半节，会中请印下半节，我们的投影片也可以参考。诗篇62篇第5节，我的心啊，你当默无声，专等候上帝，因为我的盼望是从他而来。唯独他是我的磐石，我的拯救。他是我的高台，我必不动摇。我的拯救，我的荣耀都在乎神。我的力量的磐石，我的避难所都在乎上帝。我力量的磐石，避难所都在乎上帝。你们众民当时时倚靠他，在他前面倾心吐意。上帝是我们的避难所。下流人真是虚空，上流人也是虚假。放在天平里就必浮起，他们一共比空气还轻。不要仗势欺人，也不要因抢夺而骄傲。若财宝加增，不要放在心上。神说了1次、2次，我都听见。就是能力都属乎上帝。因为主啊，慈爱也是属乎你，因为你照着个人所行的报应他。我们一起翻开教会周报的第3页，一起来做一个公祷。我们在天上父，我们今天在此聚会，为着中南美洲国家巴拉圭祷告，基督信仰能够进入生活文化中，民众能更认识基督信仰祷告，也为着台湾卫理公会北2区教会祷告，雅各堂徐秀荣牧师为教会奉献充足，教会在当地能更加得人，传道同工身心健康而祷告，也为着台湾儿童及青少年能受到完善的知识教育及美好的品格教育造就而祷告，也为着台湾水情告急，需要上帝格外施恩来祷告。我们也为着台湾各地，尤其疫情的状况越来越明显，希望各地的人民都不要受到疫情的影响，有好的环境能够让人民安居乐业。全球在一个困难的时刻，就如同在旷野中，求你引领，成为众人的救恩。接下来用主祷文一起来结束这一段祷告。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叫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接下来经课，我们请蔡绵绵姐妹为我们阅读今天的经课。今天的经课在约拿书第3章1到5节，请翻到教会圣经1027页。约拿书第3章1到5节，现在由我为大家攻读。耶和华的话2次临到约拿说：“你起来，往尼尼微大城去，向其中的居民宣告我所吩咐你的话。”约拿便照耶和华的话起来了，往尼尼微去。这尼尼微是极大的城，有3日的路程。约拿进城走了1日，宣告说：“再等40日，尼尼微必倾覆了。”尼尼微人信服上帝，便宣告禁食，从最大的到最小的都穿麻衣。接下来，请看到第10节。于是上帝查看他们的行为，见他们离开恶道，查久后悔，不把所说的灾祸降与他们了。
接下来，哥林多前书第7章29到31节，请翻到教会圣经185页。哥林多前书第7章29到31节。弟兄们，我对你们说，时候减少了，从此以后，那有妻子的要像没有妻子的，哀哭的要像不哀哭的，快乐的要像不快乐，置买的要像无有所得，用事物的要像不用事物，因为这世界的样子将要过去了。以上是上帝的话语。下来由我为大家读经。今天的经文在马太福音28章18至20节。马太福音28章18至20节，在教会圣经37页。马太福音28章18节，耶稣前进来对他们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接下来献诗，我们请诗班献诗如路可慕。
谢谢诗班。接下来今天有一位我们的鲁马夫传道要来我们传讲信息。在这之前，我们先看一段影片，来介绍他的来由。那我们等下时间就交给传道。在中缅边境客卿难民营里，却有个来自台湾布农族的传道人，挨家挨户用祷告安慰痛失亲人的难民们。他是鲁马夫打马必马客卿难民口中的鲁老师。会做一些木板的、伐木工的，他们一起集结，大家一起迅速的2天的时间，就可以把这个把它盖起来。拥有建筑学与民族学双博士的学位，鲁马夫在难民营周遭就地取材，教导难民搭建棚子，这就是他们遮风避雨的家。不仅如此，他还在当地建立基础的教育系统，也提供资源协助建立诊所与小型的医院。1年有超过1半的时间都与难民生活在一起。其实鲁马夫在台湾有美满的家庭，还有好几份高薪的工作，但他却放下这些安逸的生活，投身战地。会做出这个让人跌破眼镜的选择，一切都得从儿时的部落生活说起。各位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孙越。我们看到了这位鲁马夫，德国国家青年奖章的双博士鲁马夫。这位宣教士不是没有机会赚更多的钱，但是他没有按照神的旨意，他就进入到少数民族那儿，在人家缺乏上，他就给人补足。我也在想，也许我们自己也有机会可以帮助别人，但是我们为了自己的私利，我们希望得到的更多的时候，我们忽略了在我们眼前的有一些需要的人。亲爱的朋友，鲁马夫，我们这位宣教士他所做的是每个人都可以做，而自己没有做的，我们没做，没有做到。在这时候我在想，我们要不要静下来，一方面为我们的鲁马夫来祝福，另一方面我们自己省察一下自己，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有一份爱心，可以帮助那些需要的人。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主耶稣，谢谢你，在中缅代表我们在边境，目前有126个在前线正在难民服侍的全体同工们，向各位请安，各位尊敬的牧师以及我们的牧者同工，谢谢你们的代祷以及词。那很感恩借着这一次的疫情，我们在边境虽然
跟台湾的疫情比较起来，我们很感恩是台湾一直正在借着神的怜悯跟保护，现在疫情我们至少在台湾没有听到很严重。那我们在疫情的当下，我们在边境16万个人里面我亲手来办理追思礼拜的已经有10几位。每一天我们都活在恐惧我们也不知道什么叫口罩，所以刚刚看到我是第一次看到这么多人戴口罩哈，所以也请你们放心我也是这个安全才可以到你们的当中，所以你们不用提心吊胆。来，感谢主，纵然是这样子，我想我们都有一个天父爸爸。我想今天我们在神的面前，我们分别为圣，我们愿意把这样的时间，愿意来到神自己的家。我想神必与我们同在，也必保护你们。在开始之前，我们一起来低头祷告。亲爱的阿爸父，主，谢谢你特别怜悯我们，在这样的疫情的当下，也提醒我们，在末后的时代，我们都听闻过一些主你提醒我们的事情。国要攻打国，民要攻打民，多处必有地震、饥荒，不是吗？是的，主也提醒我们，你快来了，也提醒我们，我们服侍你的机会也不多了，更提醒我们，我们要快快传福音，以至于我们等待你的时候，主啊，我们还没有准备好。主啊，提醒我们，在这样的疫情当下，更要快快的向我们的邻舍做美好的见证，以至于他们也能够来到我们的教会，因为我们的教会是祷告的教会，是爱的教会，是给出去的教会，是祝福的教会。因着看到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每一个家庭愿意为主摆上的时候，他们看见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的生命被翻转，以至于他们也能够看见主也必能帮助他们，也让他们能够快快的被吸引来到我们的教会当中。谢谢主，我们将祷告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非常感恩，而且也很享受刚刚我们敬拜团我们的诗班我想象我刚眯了几秒钟的眼睛我想象我已经仿佛在我们海拔5000公尺的山脉，在喜马拉雅山的山上里面，因为我们服侍的区域大部分都是3000以上，3000到6000的部落，我仿佛看见你们正在那个地方一同来敬拜我们的天父爸爸。哈利路亚！你们诗歌，你们所带出来的那种的氛围，真的是怎么说呢？就如同天使般的这样子的单纯敬拜，直达到父那里去，好不好？我们再一次给我们的诗班给他一个最大掌声，哈利路亚！我盼望有一天，我可以带着我们所有的诗班到我们海拔5000公尺那个地方，一同来敬拜我们的父，好吗？哈利路亚！太棒了！那但是一个条件，我们没有办法带钢琴，那也没有那个，我会想办法把那个刚刚那个大提琴，想办法帮你把它背上去感谢主还要背你没有问题。我们在边境的少数民族姐妹对我们来讲是小意思。那在开始之前，我想因为今天我的时间也是有限，我想再报告一下我们机构目前在台湾在推动的一些的服事。那这几年呢，我们也开始推动，我们要可以鼓励我们在台湾的下一代的年轻人或者是社区们，可以接受我们跨文化的训练。我们这个训练其实很单纯，就是从在台湾的东部一直走到这个台湾的这个中部6天5夜的时间。那我们弟兄呢背30公斤，姐妹呢背10公斤就好了。那我们6天5夜的训练呢，那就训练你在山上如何生活。那我们就模拟在边境可能会发生的状况，因为我们在边境的服事，大部分都是在边境的地区边境地区都很敏感有军政府边防军还有所谓的土匪所以要教导你如何因应在山上可能面临到各式各样的状况时候如何
生存在那个区域。所以我们的训练单纯就给你一把刀跟1包米，那6天5夜的时间，你就想办法要生存下来。当然我们会教你一些技能。当然你有些同工说，那我想要吃一点我不是吃素的我想要吃一点肉食的东西，那怎么办？那我们会教你怎么做原住民式的陷阱。那怎么教你猎到飞鼠例如你想要吃大型一点动物教你怎么猎山猪。那我刚刚讲的都是不是保育类的哈因为我们有直播，我怕我们这边有保育团体那我们都可以猎，都没有问题。那我们就训练你，因为呢我们在边境在从事跨文化宣教差传的时候，我们在山上，我们必须最近的部落就要走路6天，远一点的部落要走14天。那6天以上的路程，我们路边可能会有一些突发状况。如果我们要差派我们的短宣队一下子就进到我们的边境去服侍，其实是非常困难以及极大挑战。所以我们宁可在台湾先接受一些这样的训练跟装备。如果达到60分合格的，我们就可以参加我们的短宣队。跟你旁边说，我们一起来参加。我都还没有试试看，就说我可能不行了所以我们在这3年的时间的这样子课程训练，将近40-50位了，将近40多位的训练里面呢，目前有合格率有达到的有6位有6位呢，这个也陆陆续续参与我们在前线的服事。那也请你们参与祷告做纪念，盼望我们在座的年轻人不管是楼下楼上的也借着你们祷告，或者是认识我们在前线的服事，也可以参与我们在前线实际的需要。那我今天想要带给各位的题目是奔向福音，为的之名。在开始分享之前，我们一起来攻读神的话，在马太福音28章18到20节，好不好？我来读就好了，你们就来聆听耶稣近前来对他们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这个是当时耶稣升天，又显现在所有的众门徒的当中，也再一次的提醒所有的门徒们，亲爱的弟兄姐妹，在那个时代提醒了那个时代门徒，如今在我们这样子一个时代里面，是不是也提醒我们所有的众门徒呢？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我都是众门徒，跟你旁边说，我们都是门徒。所以也因此，我们要在神的面前，我们要在他的面前，真的是再一次提醒我们，我们要完成基督的大使命。其实完成基督的大使命，其实一点都不难。常常提醒我们自己，我们要有耶稣基督的形象，然后我们的生命常常在这样的一个形象里面，不断的学习像耶稣，以至于让世人能够看见我们，也被他们吸引。我不知道你是过去如何信主了，在台湾的原住民部落，福音还没有进入到台湾原住民的时候，在过去我这个家族的祖先是属于算是部落的头目级的，是一个氏族式的承袭那个位置。我们过去我的祖先猎了很多的人头，如果不是西方宣教士把福音传给我们台湾原住民，我想我现在看到你们了，我会特别的兴奋的。你可以想象是不是？你看西方宣教士过去所记录台湾的原住民他说过去的原住民因为第一堂是台语讲台语一个原住民很恐怖会杀人西方宣教士过去所记录的台湾的原住民部落就是这样的光景。因为他说那些原住民的部落，他们不认识耶稣所以他们来到台湾，第一个任务，除了要把福音传给平埔族，传给平地低海拔的民族，你们西方宣教是记录你们在平地的这些的好朋友家人很容易传，付几两面包或者是面粉，你们就信主了。但是我们山上不容易给我们这些的粮食我们还不相信还用抢的还把宣教士打一打以至于死。那些宣教士不怕死，
他说：“如果没有把山上这些原住民把福音传给他们，如果没有把他们介绍给耶稣，让他们认识独一的真神，他们过着都还是过那些水深火热的生活。他们都被这个世界的魔鬼给欺骗了，他们都还在杀害自己的老百姓，杀害自己的民族啊，更杀害平地的这些的家人。所以他们一个任务就是要把福音传给台湾的原住民，就如同耶稣基督所交付那些他的门徒一样，也要把福音要传给地级的人。在罗马保罗那个时代，他看见了异象，那个异象是谁？就是在那个时代的马其顿的原住民。他看见那个时代的原住民马其顿人啊，历史上怎么会来？怎么会有这个异象？保罗是一个祷告的人，保罗是一个注重团队服事的人，他赶紧跟他同工报告。我们看见这个异象，原本我们要做前面的1、2、3次的旅行的宣教，我们本来要去光顾我们原本去过的教会、服事的教会，但是看见这样的一个异象，那个是马其顿的原住民，那是当时那个世代的未得之民，他们也要认识我们的耶稣已经复活的这件事情，他们要认识耶稣是谁啊？所以保罗也顺服，因为什么？他要遵守耶稣基督的大使命，他要把福音要传给外邦的民族，要传给地级的人。若马其顿当时那些原住民没有信主，福音也没有办法快传回欧洲地区整个以外的山区的部落，传回美洲，传回南美洲。接着这些的西方宣教士把福音传给大陆，再从大陆的内陆地区，因为过去的政治政局变迁的关系，以至于这西方宣教士必须要撤退到台湾。但是他们也看见台湾的原住民，哇，原来这个就是这个世代的未得之民，就是这些原住民的部落。如果没有把耶稣传给他们，他们就会把平地的这些族群给杀了。亲爱的弟兄姐妹，感谢主，我信主了，所以你就不用担心了。如果还没有信主，我现在赶紧把这个教会的门全部关起来啊！为什么？那么多的人头，我就把他带到我的部落。哎，更正，太激动了哈！把他带到我的部落，跟我的部落的头目讲，换我当头目了，因为我杀的人头比你还多啊！我们当大头目就是这样子当了，谁杀得多，我们就变大头目啊！你看，魔鬼撒旦就是这样的方式来欺骗我们是那个世代的巫师巫婆，欺骗我们那个时代的头目，然后我们不认识神。感谢主，福音进入到我们原住民的部落，我们部落的巫师巫婆信主了，我们就全村信主了。哈利路亚！所以有机会你到原住民部落，每一个部落都有教会。哈利路亚！把最大掌声献给我们的耶稣基督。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就是我的信仰。生命唯一可以改变我的，就是真的生命，而且这个生命可以改变我所有的民族的，就是独一的真神。在边境有很多的未得之民，没有听过耶稣。什么叫未得之民？简单来说，没有听闻过耶稣是谁。什么叫做没有听闻过耶稣？那是什么概念？我等一下跟大家报告。在中国边境有许多的部落，在边境地区有550个民族，我们或者说部落好了。目前为止，在西方学者、一些专业的跨文化的机构，他们所调查出来的数据，还有高达456个民族没有听闻过耶稣。那这个是在印度的部分，在2019年底的这样子的拆船的数据里面，2200多个民族的人民当中，还有2018个，这是在印度，在缅甸的部分，还有49个没有听闻过耶稣。这是尼泊尔的部分，还有200多个民族，250个民族里面还有239个没有听过耶稣。什么叫做没有听过耶稣啊？当部落的巫师巫婆，或是部落的弟兄姐妹孩子生病了，尤其是巫师巫婆没有办法治疗好他们部落自己的孩子的时候，连巫师巫婆生病了，他寻求很多包含自己邻近部落的不同民族的巫师巫婆，请求他治好他，也没有办法医治。
当我们来到他们的部落当中，变成好朋友，彼此成为家人的时候，就取得信任。我说，我给你介绍一个比你现在相信的鬼神还要大。巫师巫婆说：“脑壳灵，我拜过那么多的鬼神，不管高海拔的、低海拔的，我都拜过。那些鬼神我都认识，哪有怎么可能我不认识？还有比这个更厉害的神？”我说：“有，伊的名叫耶稣基督，是不是这样发音呢、叫耶稣基督。”我说：“你快点叫他来啊！我要认识他。”我说 ：“Man， 不用，我现在就为你祷告。”因为没有可以医治你，没有办法医治你的那些孩子，就算你那些做法，但是他还是死去，因为你都是用这些鬼神欺骗他，不是吗？让他的生命越来越短，他得到了短暂的生命之后，但是他没有办法长久的生命，他可能过几年就死了。但是我让你认识这位独一的真神的时候，你必须要先改变你的传统信仰，你要放弃你的鬼神。当我们为他祷告的时候，隔一天，他就来到我们的基地里面。他说：“鲁马夫啊，你的那个神怎么那么厉害？当你为我祷告的时候、祈福的时候、祝福的时候，我那一天晚上，我所认识的鬼都不太理我，也都不找我。每一天我都要经历这些鬼神都要打扰我，叫我去哪里偷，叫我去哪里抢，叫我去哪里做坏事，我都要听他们的这些的命令。但是昨天你为我祷告的时候，那些鬼都不找我，我可以好好的睡觉，睡6个小时以上。你这个神比我的鬼神还厉害，我要信你的神。我的病在过去没有办法可以瞬间的让我觉得有一点好转，但是那一天让我好好的安稳睡觉的时候，原来辖制我的就是常常与我睡觉、常常控制我的那些鬼神，以至于让我觉得我是生病了。但是那一天晚上，我豁然开朗，我整个生命都被改变了。我要相信你这个神，而且我知道，就如同你讲，他才是独一的真神。当我们部落的巫师巫婆信主的时候，全村的部落就信主了。哈利路亚！就如同我们台湾过去的原住民部落也是这样子，因为我们都不认识，原来我们过去祖先就说一定要这么做，这么做，我们要靠天吃饭，靠这些鬼神吃饭，要咒诅我们，我们不知道。就如同经文告诉我们，盗贼来无非是要偷窃、杀害、毁坏，我来的是要叫羊得生命，并且得的怎么样更丰盛。哈利路亚！跟你旁边说，让我们的生命得的更丰盛。在边境地区，当我们像这些所谓的，尤其是在缅甸靠近印度尼泊尔，在山区的里面，这些所谓的未得之民，没有听过耶稣的少数民族，或者说原住民好了，这样子说好了，他们呢，因为在传统信仰里面还有所谓的种姓制度，种姓制度里面又分不同的阶级，有分贵族，有分高阶、中阶、地阶，地阶下面还有什么阶？叫做贱民。因为这些的种姓制度造成有他们这样的所谓的贱民。台湾有贱民吗？你看在那个民族当中还有这样区分。但是很可爱的是，在平地的贱民，他们称为我们海拔3000公尺以上的少数民族，叫做什么？比那个还更夸张，叫做贱民。因为平地的那些贱民已经被欺负了，所以我叫山上的贱民，他才能释怀。所以山上的原住民到平地的时候，就被那些贱民欺负。除了被那些贱民欺负之外，也被那些种姓制度，所以他们做的工作都是最低微的，做最卑微的，甚至是要把山上这些的少数民族或者是那些贱民的孩子奉献给那些的寺庙，给那些的寺庙，那些的喇嘛，那些的祭祀者，让他做犯罪的事情。求主来帮助我们。所以当我们把福音传给他们的时候，他们才知道，哇哦，原来我是上帝宝贵的儿女啊！我过去祖先就欺骗我啊，我的政府骗我啊，让我有这样的种姓制度，以致我没有办法翻身啊。但是当我认识这位
独一的真神，认识这位耶稣之后，我才知道我是上帝宝贵的儿女啊！我怎么可能是贱民啊？我不再贱啊！所以你那些贱民，你也不是贱民啊！我们都是平起平坐的，我们都是上帝宝贵的儿女，哈利路亚！所以他们很珍惜这样的身份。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有这样子的气势吗？你有这样的态度吗？跟你旁边说，我们是上帝宝贵的儿女。我都感觉好像没有信心一样，就感觉像我们山上贱民一点都没有信心。跟你旁边说，我是上帝宝贵的儿女。所以当他们有这样的信心的时候，他们就赶紧到隔壁那些所谓的还没有听过耶稣的那些贱民说：你们不是贱民啊，我们是上帝宝贵的儿女啊！你不要被我们的政府给欺骗，被我们的种姓制度给欺骗啊！我们是上帝宝贵的，所以我们要把这样子好消息也分享给隔壁邻近的部落。对他们来讲，翻几座山可能对他们来讲是一个部落，但对我们从地图来看，其实是不同的国家。你看，从缅甸不小心翻过2座山、3座山，就是印度了。那印度的边境不小心走几个小时，隔壁就是巴基斯坦，再往前走一下就阿富汗，再往前走一下下就往中东地区了。所以少数民族是宣教的最后一棒。但是在那之前，我们华人很关键，因为西方宣教的机构或者是韩国的宣教的团队要去这些所谓的边境跨文化宣教，其实还有一点挑战。甚至他们说，我们该做的都已经做好了，现在是你们华人的事啊，因为你们华人随便散居在各国都有华人，随便讲国语都通。所以你们的不管是财力、物力、人力，或是你们的行动力，会比我们西方的机构还要强。亲爱的弟兄姐妹，所以你们都很关键。跟你旁边说，我们都很关键。以西结书30章6节，就如同我们刚刚所分享的：我的羊在诸山间，在各高冈上流离，在全地上分散，无人去寻，无人去找。约翰福音10章10节告诉我们，盗贼来无非要偷窃、杀害、毁坏，我来了是要得生命，并且得的更丰盛。我不知道过去谁向你传福音，我相信在我们还没有信主的时候，坦白说，我们都是贱民，因为我们跟随这个世界，我们被这个世界给欺骗了。我们过去的传统信仰，我们都被这个世界给蒙蔽了。感谢主，上帝怜悯我们，爱我们，不只爱台湾的原住民，也爱我们平地的多元的民族，不是吗？哈利路亚！跟旁边说，我们都是上帝宝贵的儿女，所以我们很宝贵。在这样的一个世代里面，他把我们选召起来，让我们来到教会，不被这个恶毒的世界给欺骗。亲爱的弟兄姐妹，在这样的疫情的当下，我们看到全世界都有这样子的患难都在发生。你看看台湾，是因为台湾有上帝保护的手，他拖住了我们，所以以至于不要让这样的疫情迅速的在台湾各个密集的地方能够延续下去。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在边境我们部落跟部落之间距离很远但是在这样的疫情当下，很快就传染到我们部落的边境的少数民族你看看，我们距离都比你们远，我们就很容易的传染更何况是我们在台湾那么密集。那不是上帝帮助我们、拖住我们是谁？跟你旁边说，还好我们认识耶稣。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在台湾极少数的基督徒，要常常拖住我们自己的教会，因为我们的教会是祷告的教会，我们的教会是宣教的教会，我们的教会是给出去的教会，是爱邻舍的教会。让邻舍人看见你们是属耶稣的，因此他们也要认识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当中你看还有很多的，当然还有一些直播的家人也可以在家筑起祷告的祭坛。但是我希望盼望我们下一代的年轻人要被兴起建造起来，哈利路亚！因为他们很关键，下一个时代要把棒子要交给他们。如果没有把这样子的信心放在我们的教会我都完了。你有没有信心？哈利路亚！
跟你旁边说，我们继续加油。盼望在明年，不要说明年，盼望在今年年底，我们要迎接圣诞节来临，盼望每一个位置都坐得满满。跟你旁边说，我们要有信心。在跨文化财团的一些他们目前的最新的数据里面，他说在这些未得之名里面的调查里面，哇哦，我们差派的不管是华人或是西方的财团的机构，其实他差派到这些10至40，什么叫10至40？就是整个世界地图10度到纬度40这个区域里面，他调查出来不到5%的宣教士差派出去，那更不到1%的宣教资源的奉献来帮助他们。亲爱的弟兄姐妹，08年服侍到现在，我们机构14年才在台湾正式成立，在那之前，我们都凭着信心，跟我的可爱的、美丽的、大方的爱人爱人是老婆的意思，不要误会哈我就带着他，因为他是汉族的外省人妈妈是闽南人你知道远汉之间很多问题，但是呢，他愿意放下，说我愿意把我的女儿跟着你一起去到边境，把福音传给他们，因为他在我的身上看见我这个民族被改变。他说，唯一也可以改变边境的少数民族他们的灵魂，就是耶稣基督。我的爱人他是第一个信主，我把福音传给他，传了10年。第10年，我说如果你还不信主不受洗，我们就撒尤那拉了。隔一天我们就认罪悔改，在神的面前，他说他要受洗，哈利路亚！我说打铁趁热，赶快结婚呐！哈利路亚！如果你还是未婚的，我鼓励你要常常为你的爱人来祷告。如果现在的第2年、第3年、第4年，但是你要想到说，卢马夫老师为他的爱人祷告10年，第10年才嫁给他要有这样子的信心，哈利路亚！当然之后一些的服事也面临到很大的挑战。我们在边境，因为他是汉族的要去边境传福音，要去这些的少数民族传福音，其实不容易。你要可以承受得住1个礼拜不洗澡，2个礼拜不洗澡，1个月不洗澡，甚至半年不洗澡原住民还是可以的，男生还是可以不洗澡的，然后我们还蛮开心的。但对姐妹来讲，其实很多的不方便但是为什么要这样子呢？就如同保罗一样，他去到哪里，看到什么样的人，就学习什么样的人，做什么样的事，他就跟着他们学习做那样的事，吃什么样的东西，他就吃什么样的东西。当我们在第一次要进去那个部落，那个地方还没有听过耶稣的时候，那边的巫师巫婆煮了很多的山肉，很多会动的蛆会动的动，不要讲蛆还没有完全熟，他就端着那个手就直接放在你的嘴巴说：“请问你要不要吃？”不要。那你第一个要参加我们的训练了，我保准你一定会吃。我们有这样一个训练，所以6天5夜很关键。我们可以训练一个同工弟兄姐妹，训练之后，他可以至少6天可以不用洗澡，因为我们这个6天5夜都不洗澡这个背了很多东西，一定满身大汗，对不对？但是你想要擦澡，那你自己看着办，你自己想办法。那我们训练完之后，这样子之后，不止在灵命上、体力上每一个同工参加我们的训练之后，回到教会都很勤劳的服侍，而且很勤劳的祷告，因为我们有最后一天，我们要把他送到不同的山头，那个山头你就一个人在那个地方生存1个晚上而已啦，没有那么久，1个晚上而已。但是几乎没有一个人敢睡觉，他就在那边迫切的祷告，而且是24小时的通宵祷告。他说：“卢老师我这1年的祷告全部都祷告完毕了。”就在那一天的晚上，全部祷告完毕了。我说：“你原来是这样的祷告啊？”我说：“不行，你要改变。”他说：“对，没错。当我在惧怕的时候，我就祷告；当我安利的时候，我就不祷告。但是那一天晚上，我都这个神经恐惧这个晚上有一些鬼叫的东西其实是我们的老师在叫的，但是他听着很可怕。有一些走动声音其实是动物山猪，但是他会觉得是什么东西在叫就迫切祷告。所以鼓励你们有这样训练下一代年轻人可以来参加，在每年的7月的报业的时间，
时间过去，我想很快的、迅速的报告。那我们有一些在这训练的当中，我们用民主学、社会学有一些的交叉学科的方式，来不止在神学的基础旧约、新约的一些的带过6天5夜很快。但是呢，我为的目的是什么？我们要寻求各式各样的恩赐的弟兄姐妹，有的是牧者，有的是传道人同工，有的是护士、医生，有的是老师，都参加我们这样的一个训练。那我们非常需要这样训练，为什么呢？因为到前线去服侍，不是只有讲道而已，不是只有传道人去那边服侍他们，我们需要各种百般的恩赐的弟兄姐妹去那边来帮助我们，所以我们有这样一个训练。以赛亚书6章8节再一次提醒我们：我又听见主的声音，我可以差遣谁？谁肯为我们去呢？然后我说：我在这里，请差遣我。08年一直到现在，其实不容易。直到14年的时候，很多的牧者同工说：你在台湾还是要成立一个这样子一个机构。那为什么？因为唯有这样的方式，也可以让台湾的弟兄姐妹知道，原来有一个这样的机构正在做跨文化宣教的研究差传工作。所以14年我在台湾的时间其实不久不长，所以呢，盼望在几年之后可以多一点时间在台湾有专注栽培我们下一代的年轻人，让我们的教会也可以差派出这样年轻人到前线，跟着我们在前线的同工，目前在不同的区域里面，在中国、缅甸、印度、尼泊尔、巴基斯坦，总的加起来，我们目前有126间的少数民族教会，也就是说有126位的同工在那里尽心尽力，也代表我们荣光教会，因着你们过去的祷告、支持、奉献，也代表你们送爱到我们边境的少数民族。使徒行传1章8节，他说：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就如同耶稣也提醒我们，如今也盼望也把这样圣灵也发生在我们身上，我们就必得着能力，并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亲爱的弟兄姐妹，在刚刚我也跟大家报告，若不是保罗回应上帝的呼召，遵守他这样的一个大使命，我想福音没有办法传到我们的地级当中。亲爱的弟兄姐妹，你跟我都是地级的人啊，我们这一群地级的人要把福音要传回耶路撒冷，但是这群地级人也要在背后有一群看守兵器的人，在前方打仗要背后看守兵器的，我们要一同同得奖赏。我感谢神，我们的牧师非常有智慧，他说，当我们为我们宣教机构参与奉献的时候，那些不同的宣教机构，他们同的这样的奖赏，也会祝福在我们的教会。哈利路亚！因为他非常清楚，在前方的打仗，抢救那些灵魂的祝福，也会祝福在我们每一个教会的弟兄姐妹身上。他说：我们投资很容易很简单，因为我们不用去了，你们去辛苦一点，但是我们在这边为你们祷告就好了，我们就轻轻松松为你们祷告，那个祝福也会在我们身上。我都有时候我自己常常跟神认罪悔改说：主啊，可不可以换他们去山上，我来这里就好了。你看，神都纪念，所以当你们在这里尽心尽力尽意，为我们教会祷告，为我们牧者祷告，为我们的长子同工来祷告，为我们的邻舍来祷告的时候，我相信你们的祝福、那个奖赏、那个灵魂，我们在边境为你们祷告的时候，那个奖赏我们也会得到啊！哈利路亚！跟你旁边说，我们要尽心尽力，一起来努力。这是我们机构目前正在中国、缅甸、印度边境山区的少数民族。少数民族是一个关键的一把钥匙，但是去他们当中其实有很多的不容易。怎么说呢？刚刚也说了，我们要前去近一点部落，就要走路至少要6天。我们目前有开拓3天的啦，因为有些牧者说，6天太久，可不可以再少一点的部落？有比较低海拔一点，差不多3000公尺刚刚好，但是还是要走路3天啊。所以呢，我们目前也开始陆陆续续盼望这些边境的少数民族，不止在自己的国家山区，也要突破到邻近的部落。从这个地图来看，其实邻近的部落就是隔壁。那目的是什么？也代表我们的教会要把福音要传回耶路撒冷。所以少数民族很关键，但是更关键的是什么？
就是我们华人的下一代，华人散居在各个地方，你们的财力、物力、祷告力、行动力非常的强。我们在少数民族边境，当我们知道你们为我们祷告的时候，我们在前方；当我们在海拔上就4000公尺、5000公尺，我们有点喘不过气的时候，我们知道在我们教会里面有伟武牧师，有我们的教会为我们祷告的时候，我们就有努力继续的爬到另外一个更高海拔的部落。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爬过玉山吗？爬过玉山举下手，手放下。你爬过雪山吗？爬过请举手。是不是不容易？是有人背你上去哦？不是吧？有先生嘛，对不对？是不是不容易？每背1公斤，爬上去那个海拔就要怎么样？感觉那个重量又多了7公斤啊！我都，所以刚刚有举手的都一定要跟我去边境一趟。我们再统计一下，有没有爬过雪山？让我看清楚是谁。爬过雪山的手举一下手，爬过玉山的举一下手。牧师把名单留给我啊，我常常为他们提名祷告啊，盼望明年真的一起来去服事，在疫情之后比较缓和之后，一起到边境来参与服事。所以我们在台湾有一些年轻人也开始，我刚刚讲说有6个已经合格训练，我们陆续参与去服事边境的少数民族。在边境少数民族，他们过着水深火热的生活，尤其在这样的疫情的当下，我说我们不知道什么叫口罩，所以我们就把衣服比较是属于布织布。甚至我们不知道那什么叫布织布，反正就是布，把它割下来就当做我们的口罩。那我们这些的年轻的姑娘，在福音还没有进入到他们部落之前，他们都是要献给那些喇嘛，献给那些寺庙的寺主吧，或者说那些头头吧，或者那些头目做什么？做犯罪的工具，这个犯罪的工具。甚至是他们也可能成为那个部落的巫师巫婆的传承者、接棒者。但是感谢主，我们就把他找起来，我们把他救回来，带到一个训练的地方，让他成为当地的宣教同工。那些的年轻姑娘，我们年纪最大的应该说年纪最小的就已经当妈妈的几岁？你们猜？13岁就当妈妈了，这一群都是妈妈小姑娘13岁就当妈妈，在少数民族地区，这些的妈妈们当中，里面有一些是生双胞胎的，在福音还没有进入到他们部落，他们双胞胎只要是生双胞胎部落的巫师巫婆或是头目就把他们孩子抓起来，把所有的部落召集起来，要干嘛？要当着大家面前，必须要把这个孩子双胞胎给杀了。为什么？在他们少数民族观念来讲，一个女孩子只有一个肚子，你不要看我肚子，因为我刚吃太多馒头了生出来2个怎么可能？对他们来讲说，只有魔鬼的孩子，所以必须要献给魔鬼。唯一最快的方式是怎么样？就必须要把孩子给献祭。你看看，在这样子一个时代里面，竟然还有这样子非法的事情。不要说我们原住民，你看过去我们在西方宣教士所记录在台湾的原住民的文献里面，其实也是如此。我们也把双胞胎给杀了，但是我们台湾的原住民还可以啦，我们只留1个，还留1个。但是那些边境缅甸、印度、尼泊尔、巴基斯坦山区的少数民族，他们必须要把2个孩子给杀了。他们说，如果没有把孩子给杀了，那个另外孩子会找那个孩子的麻烦，甚至是会让整个部落他们的农作物没有办法正常的收割。你看看。被欺骗了。我们把他救回来之后，他们就在某一些地方顺利的把孩子生下来，所以他们非常的感恩。原来我们的神是祝福的神，甚至还有一些原住民的部落、少数民部落，你在鹿的山间里面，他们很说种植的包含野生的水果，香蕉。你们有没有吃过双胞胎的香蕉？在山区的少数民族很多双胞胎让你吃到饱因为他们都不吃双胞胎的香蕉因为他们说双胞胎是只有给鬼吃的，所以我们去那边我们就很开心吃双胞胎香蕉的时候，那些少数民族的同工年轻人，你怎么敢吃？那是鬼吃的所以你比鬼还厉害我说你们被欺骗了，神给我们是生养众多，是祝福的，是双倍的祝福被骗了，被骗很久了。所以现在同工也很聪明原来以前
原来我们都被骗很久了，所以是抢着吃那双胞胎的东西啊。所以你看看，这就是生命、信仰被改变。所以在边境很多的少数民族都过这样的生活。在疫情的当下，我恳求你们在祷告中纪念，在疫情当下，我们边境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我们来，好不好？我们先看第2段影片，借着一个影片，也让你们真实的可以看见前线的需要。我有备注1、2、3啊。缅北的边境上，这群村民正在搭建隔离屋，以防止疫情持续的扩散。另外，因为当地水源不干净，影响了免疫功能，他们必须要挖掘地下干净的泉水来饮用。这里一直是生活物资缺乏的环境。疫情期间，这里居住的16万人当中，就有200多个人疑似确诊了新冠肺炎，死亡的人数更高达了30人。我们在边境这里的隔离的屋吧，应该是简单的简易型的隔离屋。那我们就过去我们是用那个帆布，那因为现在在边境，他们隔离的地方比较是偏远地方，所以呢，我们就在隔离的材料的部分，我们就会用到的是也不知道怎么戴口罩，所以我们现在通了不止隔离，我们也要照顾他们的人也要戴口罩。适当的距离来把它做隔离。那我们目前非常缺乏酒精或者是洗手液这类的东西。因为过去一直到疫情的当下，我们也没有使用过这些东西，所以我们在防疫的这些的医疗物资是相当的缺乏。其实这些最偏远、最落后的少数民族地区，尤其是在高海拔的地方，其实他们被这个世界遗忘，因为根本不知道他们现在所处的环境到底是如何，所以也借着目前我们在边境的部分呢，大人2天可以吃1餐，小朋友可以1天吃1餐，这个就是我们前线的状况。我想影片就到这里。所以请你们在祷告中纪念，在目前的疫情当下，我们盼望疫情赶快的离去，所以我们也在祷告。我们目前也运送的招募一些物资希望这些物资也能够顺利的到边境。那我们到边境这里其实不容易，我刚刚讲了，我们要面临到很多的各式各样的状况，包含也会遇到边防军，那是肯定的，所以我们要很谨慎求主带领我们，让我们的当地的同工灵巧像蛇，温驯如鸽子，碰到那些状况的时候，随时都有一些的反应。包括我们在前线下雪的状况之下，我们有一批物资走一走，走着，可能为了要赶路那一批物资不见了。但你想，物资可能是自己会走上去吗？不是吧，一定是人背上去，所以那一些10几个背送物资的人也都不见了。我想他应该是，我们很清楚，应该是被大雪崩塌，我想也罹难了。也请你们祷告。我想上帝很爱我们，把我们放在我们的荣光堂，让放在我们这个这么棒的教会。但是我们也思念在前线有一群代表我们地级的人，代表你跟我，正在默默的为基督而活，为基督要把福音要传回耶路撒冷去。请你们在祷告中纪念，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感谢你何等的恩典，主啊，提醒我们，我们服侍你的机会不多了，我们非常的感恩。我们荣光堂在过去、如今一直到现在，虽然有一些的我们过去不明白的，但是如今我们再一次提醒我们，这是我们开始要认真的服侍你。我们教会过去这些的长辈，他们所做的该打的战都已经打完了，该跑的道都已经跑尽了。接下来他们愿意成为我们下一代的遮盖，成为我们的代祷精兵，为我们教会的下一代的年轻人来祷告，来守望。巴不得盼望我们在下一代的年轻人要接起这个福音的棒子，先从我们的邻舍开始，先从接棒开始，先从我们的教会愿意委身。主啊，帮助我们在2021新的开始，提醒我们
我们要快快的奔跑，并且要为你而活，不是为这个世界而活。因为这个世界教导的是我们要学习成为一个贱民，但是你教导我们的要成为一个神你真正的儿女。真正的儿女是要做门徒，是要做好的形象，以至于让世人看见我们，他们要快快的跟随耶稣基督。主啊，我们当中还有一些病痛的，还有一些没有信主的家人，还有一些正在苦难中的家人。主啊，你怜悯我们，帮助我们，我们愿意尽心尽力持守到底。主啊，你的道就是我们的帮助，我们的力量。谢谢主，我们这样子恭敬一切的交托，求你来垂听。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别忘了我们的诗班哈，我常常为你们提名祷告，盼望好我们有机会，我们在海拔5000公尺那个地方一起来敬拜我们的天父。而且我们刚刚美妙的诗歌来敬拜的时候，要配合我们的当地少数民族同工一起来服侍的时候，哇大，何等的棒！哈利路亚。好吧，我们的家人也常常为我们的诗班、为我们的牧者、为我们的长子同工来祷告，好吗？哈利路亚！把最大的掌声献给我们天父爸爸。哈利路亚！谢谢主，把时间交给同工。谢谢鲁马夫传道的传讲。我们接下来做金句的背诵，我们一起背诵2次，在使徒行传1章8节，我们一起来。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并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使徒行传1章8节，再一次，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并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使徒行传1章8节。接下来是回应诗歌，我们一起翻到心灵良诗选322首，主的恩召。下我们要预备奉献，请司献同工到台前来，我们一起来做一个奉献的祷告。我们亲爱的主，万物都是属于你，我们所拥有的也是由你而来。今日我们以金钱作为奉献，求你悦纳，转化为更大的事工使用，让福音能够传到各地，众人都能够听到你的好消息。祷告是奉主耶稣的名求，
请起立。接下来我们要欢迎今天来的新朋友，第一位当然是我们的鲁马夫传道。还有一位林香云姐妹。于训宝弟兄。我们一次欢迎，永远欢迎哦！希望可以多多来我们的教会来参加聚会。接下来我们来唱，我们成为一家人。唱过一遍之后，我们再一起拱手问安。请大家回座。接下来做教会的报告，参考周报的第3页。今日为显现节后第2主日，参加聚会及线上聚会的新朋友，愿上帝赐福你。教堂聚会及礼拜，请全程佩戴口罩，请弟兄姐妹依规定遵守。也感谢少数民族差传协会鲁马夫传道前来本堂分享信息。愿神赐福他们各种的宣教事工，请弟兄姐妹代祷一起奉献支持他们。109年12月份的收支表，还有1月份的小组长及执事会议记录有张贴在公布栏，请大家前往关心。教会将在今年推动爱读经计划，愿意参与者请洽李淑仪执事，或者是向小组长以及办公室询问。那教会2021年的年度目标为教会就是家庭，家庭就是教会，请为教会2021年的年度目标来祷告。
也为着教会人数能够增长到求上帝添加得救的人来一起祷告。第7点，卫理公会的神学研究院将于2021年新学期开旧约神学导论，欢迎大家报名。报名可以参加请洽淑清干事以及贺兆鼎弟兄到1月底报名截止。教会预计要在红本门徒课程中，在旧历年后的2月17号的晚上7点钟开始开课。那已经上过教会新旧约圣经中览课程，且愿意接受9个月门徒训练的弟兄姐妹，欢迎报名参加。报名洽牧师，名额有限。第9点，教会与长庚祈祷室合作，3月开始在五泉国小上欢乐美语班，请为教会志工参与及服侍，关心祷告。寒假期间，如果有学生愿意参加志工行列的，可以向石兆英干事报名。第11点，教会将预备开办儿童诗班，请为教师以及成员关心祷告。肢体消息的部分，也请为着弟兄姐妹身心健康、不受疫情而祷告，还有身体不适的以及我们的新朋友来做代祷。牧师有没有要补充的？弟兄姐妹，我们很感谢我们的少数民族财产协会来这边做分享。那因为教会比较少，我们有机会能够去到比较偏远的地方去做一些的宣教工作，所以我们感谢上帝给我们有机会。虽然我们也许没有在第一线，但是我们可以透过一些的奉献、代祷跟支持来协助他们在一些的侍奉上。当然，也有很多人会说我们的宣教事工其实我们也需要能够进入到我们的孩子们身上，让他们从小就有机会在教会里面得听到有这样的一个机会，我们能够服侍上帝。各位知道，在台湾有2个姓马的宣教士，一个叫马街，一个叫马雅各。马街是在11岁的时候，在他加拿大的家里面听到去中国的宣教士回到家乡来做宣教工作的一个报告，所以他就决定要去华人圈工作。虽然他已经辗转绕了一圈，本来要去中国，后来到台湾来，但是如果没有这样的辗转，上帝没有在台湾还没有预备这些的人的时候，原来的台湾人在当时的中国的他们的认定，清朝的认定，这里叫做化外之民。台湾以前过去叫做男无情，女无义，鸟不语，花不香的地方，所以它是化外之民。所以上帝透过宣教士来到台湾这个地方，让台湾能够得到福音的这样的机会。我们也有150年的历史了所以求上帝帮助，让我们台湾也有机会能够去参与这样的福音的工作。那所以我们在教会里面如果大家有看到我们在报告上面，我们也有准备要预备有一个儿童的诗班。我们其实是希望对外是说这是叫做儿童合唱团的，在我们社区里的孩子也带到教会里面来。所以期待弟兄姐妹能够为这样的事情祷告。我们自己的孩子要学唱诗，我们在唱诗的时候、崇拜的时候需要学唱诗。我们也期待我们的弟兄姐妹，我们也能够成为一个孩童的宣教士，让我们外面的社区的孩子，他们也能够有机会进到教会里面来。所以请弟兄姐妹为这个事情祷告。我们期待我们的师资各方面都能够做好的预备，我们再来启动这样的一个计划。那求上帝来帮助，让教会不断有新朋友进到教会里面来，让教会里面能够成为一个向外扩展的教会。愿上帝来祝福我们。谢谢牧师的补充。我们请起立，3、1颂。天之下，万国万民，齐声赞美父子圣灵，三位一体，同荣同尊，万有之源，万福之本。祝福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领受祝福。慈悲怜悯的天父，愿将圣灵倾倒在我们当中，使我们有这样的信心，有这样的勇气，有这样的盼望，
主要来得着未得之民，也带领我们能够在我们的身边、我们的家庭当中，使我们成为福音的使者，将人带到耶稣的面前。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们颂。殿乐，因为今天的肢体消息，教会施工代祷，有病痛以及忧伤的弟兄，欢迎来到台前，牧师可以为你们祷告。